试一下，我叫家乐，家长的家，快乐的乐，我喜欢这个名字。聪明呀，懂事呀，听话呀，乖巧呀，可爱呀，勇敢呀，善良呀，家乐家乐，快快乐乐。儿子，你有没有看到妈妈这只耳环呀？没有，没有。妈妈怎么觉得是被你拿走了？真的吗？真没有。哎呀，老婆，介绍一下，后面的这对火宝就是我奇葩的爸爸妈妈。哎呀，你别过来！这就是我的妈咪，家里的大户，就她一个。没有，那一边，你能不能不要在这碍事儿啊你？啊！哎呀，我命！这是我的老爸，老爸管他叫皇后、小主、老婆、大人。那他的衣服和包包比我的玩具还要多啊！化妆台上到处都是他的小瓶瓶。外婆说，不像是当妈妈的，心理年龄永远是18岁，一点没有错。王董，还懂什么妃子呀？赶紧在人家那去刷牙呀，吃饭了。我现在拿蓝牙去接的啊啊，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您吩咐啊？芳芳啊，家乐要的那个智能积木玩具，你在网上看好了吗？看好了。不，你看好了，你赶紧下单啊！好好好好，要最好的。我知道了吗？啊，那个人家家孩子有的，咱们家孩子也要有啊，不能输在起跑线上。对了，我跟你说，那个家里的那个空调好像有点太制冷。不知道是什么问题啊，是不是氟利昂的问题啊？你赶紧派人来处理一下。一个女婿半个儿，王总，你公司在吗？家里的事情你要多操持一些，别让我老提醒你啊，得记住了。妈妈妈妈，我记住了，老丈母娘的话就是圣旨嘛，你知道，你放心啊，我都记住了啊。好好，那就这样吧啊，祝你今天有个愉快的心情。哎，好，再见，再见，妈妈。哎，拜拜拜。哎哎，你是开车呢？你干什么呀？你这是也没挂呀。开车看前面。你爸爸这个人啊，说的永远比唱的好听。真不，家乐给你那个领回来了啊。哎，家乐，跟外公在家好好玩。外婆回来要检查你的功课，听见没有啊？外婆上班去了，赶紧的，来，快，妈，来说再见，拜拜，乖点啊。啊。我的人是个大教授，有超级多的学生。可是家里的学生就我一个人，他就教我学英语、写大字、念唐诗。哎呦，外公的课实在是太没意思了。
分钟以后，外公的身上将会降临一场超级大灾。哎，佳乐，你别跑，别把爷爷的东西拿走啊！把爷爷的东西放下。哎呀，哈哈，别怪我。哎呀，我的小祖宗啊，你千万别摔倒了呀！很贵的，一千多年的历史了，你知道吗？可不能乱。谁呢？我问你，我和这个破面具谁重要？他重要，他真的很重要。好，管你。你真扔了，你孩子，别跑！佳乐，那东西都很值钱的，很重要的啊，不能乱扔。那么它放大镜100多年历史了，比外公的年龄还大呢。你还给我好不好？好啊。给我！哎，别这样啊！外公一直想把我变成一个小绅士，哼，我才不喜欢当什么绅士呢。我喜欢当大将军，要当又帅又酷的大将军。别动啊，先过来，我先拿。你把外公的玉如意还给我好不好？这什么破如意啊？不就是个破电话吗？不是，它不是电话，那是玉如意。拨号盘。外公欺负我。是谁欺负你了？那好好好，就算是电话好不好？电话，你把这电话还给我好不好？那你答应我，给我骑大马。骑大马？哎呀，佳乐呀，外公最近身体不太好，咱改别的行不行啊？咱以后再骑大马行吗？不行，你答应过我好几次，不骗我。行，骑大马，那你先还给我好不好？不行。哎，好好，我答应你，骑大马。咱骑大马。阿奇，最大的金字塔是哪一个呀？这是胡夫金字塔。哦，答对了，我要去北冰洋。呀，他要去北冰洋啊？北冰洋啊，北冰洋是有企鹅吧？少骗我，企鹅在南极，北冰洋有北极熊。呀！北冰洋。呀！怎么？外公。家人大药丸的。不急，没事啊，孩子不着急。那个外公不会有事情啊。问你，那个外婆上班的时候不是好好的吗？外公，怎么突然之间外公就生病了呢？嗯，我从奥巴马家到了埃及，从埃及再去了北冰洋，刚要去看北极熊，外公就倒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！外婆，是我打的120哎。是你打的120啊？真聪明，真乖，我们真聪明啊！妈，哎，妈，是我是。怎么样了？妈怎么样了？都半个小时了，怎么才来啊？不是，我们接到电话就往这儿赶，路上堵车。堵车了，送进去了。亏好啊，佳乐及时的打120，要不然真的很危险。那我爸现在呢？现在你爸在里边呢，你爸这次肯定要住院了。那个这样，
赶紧去弄点那个消毒水，去把他那个病房啊里里外外的啊，床上啊，还有那个旁边那床头柜，必须得擦干净，得消毒得干干净净。这是医院，你每天都待在这种地方，人每天都消毒啊，还用得着我们去？医院每天有多少病人啊？啊，有多少细菌，你知道吗？那个，不，那是你亲爹啊，必须打扫干干净净的。你们谁去？他去。不是我，我得回去开会呢。你开会重要，老丈人重要啊？那可是你亲老丈人。那肯定老丈人重要嘛。我去。我也要去。不是你别去了，我别去了。你干嘛去？这是医院，知道吗？医院里所有的东西不准乱碰啊！你记住了啊，别给他乱碰乱摸的，我记得事儿。走吧。记住了啊，不能乱碰。来拿。啊！我外婆说我不能乱碰医院的东西。哎呦，那你帮我把手机掏出来。哦。啊。喂，爸。儿子，你在忙啥呢？啊，我忙着呢。啊。不是你这气喘吁吁的，你干什么呢？这是。没事啊。你没事儿，我有事儿。震撼！听了大嗓门，就知道是我爷爷了。听老爸说，爷爷当过兵，打过仗，他是高高的个子。大大的眼睛，可威风。哦，对了，我差一点忘记了，告诉你们啊，我爷爷是村长，管好几千人呢，可厉害了。爸，你听我说，您别生气行不行？我是真的忙，公司一摊子事儿，家里一摊子事儿，我本来说要给您打电话，您电话这不就过来了吗？你还知道你是从哪儿来的吗？你还知道东北还有个家吗？你？你还知道家里头还有爹和爸吗？啊！你五一不回来，你六一不回来，七一不回来，八一不回来，十一不回来，元旦不回来，春节不回来，那爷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你回去等到清明跟你爹、你妈上坟，你才回来吗？哎，怎么可能呢？哪有儿子不要爹和娘的？爸，我是这么想的啊，五一我就想回去看您，真的。就你那个家，你能说了算呢？就你丈母娘那个脾气，啊？我觉得你脾气太坏了。为什么你这儿子生病还得找亲戚找时间呢？只要你一说回东北来看我，他不是跑肚就是拉稀，要不就是发烧。没有爸，那孩子真生病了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我不也没办法吗？那个，您别生气，我想想办法啊。你不回来就算了，跟你丈母娘说，儿子我不要了。孙子我也不要了，我都送给他了，我就当都给他养的，你不用回来了，你。哎呦，别养了，不，喂，什么？没事。把东西给我捡起来。不能碰医院的东西。一帮祖宗人都是，哎。来吧，祖宗，来，走，啊，去看另外一个祖宗。哎呦，爸，你可吓死我们了！你下次能不能自己多注意一点啊？真是，你身体真行，你多大岁数的人了，还跟着孩子一起疯呢，还骑大马，骑到北极，这下你看直接骑到医院里来了吧？就是啊，爸，你以后不能这么惯着家乐啊，他想干嘛就干嘛，还反了你了，是不是家乐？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再让外公带着你满哪儿跑的话，你等的话，哎，这是病，这个怎么是惯着呢？我跟你说啊，跟孩子一块玩那叫寓教于乐，这是有教育意义的。孩子在游戏中能学到很多知识，懂吗？你平时那么惜命的人，一提到外孙子，命都不要了，对不对啊？我亲的。我的病很严重吗？医生怎么说的呀？医生怎么说的？哎呀，老陈你怎么了？哎呀，我听邻居们讲啊，说救护车开到小区，哇哇哇，下了一个担架把你抬到车上，哎，说他心脏咔啪一下子。你给我闭嘴！
进病房就没有好话说，人不是好好的吗？没事啊，没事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哎，老陈，你吓死我了啊！你真要是我跟谁下棋去啊？我跟你讲啊，想开一点啊，人生在世，前途未卜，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一定是身体健康，万事无疆。建德呀，哎，你就是这张嘴呀、啊！哎呀，哪是嘴呀、啊？哎呦，我们家乐也在。哎呦，巩爷喜欢，哎，不要动。哎呦，哎呦。是我外婆的闺蜜巩爷爷，听爸爸说他就是妈妈的干爸爸，让我叫他二老爷，成天到我家串门串门串门，从来不拿自己当外人的，我们家的事没有他不掺和的，还整天装成一副看起来很牛的样子，教育这一个批评那一个，就是特别特别怕我外婆，只要外婆一发火，她就像个小猫一样，可乖了，喵。趁着一家子人都在，我们赶紧商量一下吧。你不是外人，我没有说你是外人。那个家乐马上要放暑假了，这两个月谁带啊？你看我干什么呀，妈？哎呀，妈，真是我没时间啊。我那个公司什么情况你也知道，我是真抽不出时间来。要不然咱请个保姆？好，不行，保姆你怎么能保证他啊不背着我们虐待家乐？不至于吧？什么不至于啊？你说万一哎趁我们不在把家乐拐走了怎么办？早知道这么麻烦的话，那还不如家乐放假的时候给他报一个暑期班多好，这个问题就都解决了。我发现你说话真是特随便，暑期班是不是要有人去接，有人去送啊，有人要课外给他辅导。哎，你爸爸一生病，你们俩我反正一个都指望不上。妈，你看我们这不是也想办法了吗？对，这不想办法。妈妈你别生气啊，你这办法。哎，这是谁家的小孩啊？谁家的小孩是谁？江乐吧，是啊，是不是啊？你看。小车在这来回的推，顶上东西全都掉了。你说这个，薇薇啊，能不能对孩子别那么粗鲁啊？不是你问王东，他家乐，你确实有点淘，对不对？外婆怎么跟你说的？医院里面不能随便的乱跑，随便的去乱摸，对不对？妈，现在啊，咱们大家赶紧决定谁看孩子，太淘气了。你是当妈妈的，你最合适。没问题啊，我可以带。那我就把工作辞了。反正我无所谓的，我一个月工资能请三个高级保姆，无所谓。遇到事情不要那么激动，好不好啊？看孩子这个是一个大事情啊。说实在话，看孩子比工作还要累。你看我，现在就是带着一个念瑶，小孙女很乖的，但是我还是累得够呛的。所以哎，你要小心啊！我跟你说，辞了工作看孩子，我估计是不可以的。再讲了，你看孩子谁能放心啊？我这干女儿我最了解了，心比腿粗哎。哎，就说上一次吧，你爸爸出门让你看一下午的家乐，你是怎么看的？打电话，孩子干什么你都不晓得，结果他跑到滚筒洗衣机里面去玩，玩累了在里面睡着了，你差点把孩子给洗了。我那天有正事。我跟你说，淑华，让薇薇看孩子我都不同意。呀，你啰里吧嗦了半天，不，那你给个建议，你说谁带最合适啊？我，啊？啊？嗯？什么嗯啊？哦，你看你们这个表情，我自认为我来看孩子是最合适不过的。第一，我退休在家；第二，念瑶也要放暑假了，所以我想，一只羊也是赶，两只羊也是放。
不合适，麻烦您干嘛呀？我记得念瑶上次啊，在楼上玩，捡了一块玻璃，哎呦，哇，头皮划坏了，哎呦，出血出的，幸好不是，这幸好是没划着脸，划着脸毁容怎么办呀？哎，小姑娘，哎，你看你不信我，我跟你，哎呦，喂，怎么了？哎呦喂，小妹，哎呦，这孩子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小孩子淘气我才喜欢。越淘气越聪明，不淘气那是傻子。哎呦，给我戴上脚镣。哎呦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身体好，经验多，但是你脑子不够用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看看家乐，你刚才领教了吧？是不是领教了？这下我喜欢啊。你喜欢的你，他不是一般的小朋友。咋整啊？咱俩上班也没时间。哎呀，这个找保姆，妈又不同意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我有个提议。快说呀。那个，要不然让我爸我妈来看一下孩子。长这么大，第一次听到我全家人一起替我爷爷奶奶。不让爷爷来，我就偏让爷爷来。我有我自己的办法。真的是天大的好消息，我老丈人他病了。你老丈人住院了，你幸灾乐祸啥呀你？不，我怎么能幸灾乐祸呢？我跟你说啊，你想啊，我老丈人一病是吧，你大孙子不就没人照顾了吗？孩子没人照顾啊，请人照顾。哎呦妈，不是，你怎么就转过来这弯了？你想啊，那个我这儿上班忙，对吧？完了之后，微微那块工作也忙，没人照看您大孙子了，您还听不懂啊？啊？不是爸，那个我不是想你大孙子了吗？谁说我想大孙子了？那什么，还有这么事儿，我跟你说一下啊。我老丈母娘说，这个他请您过来。哎呀，你说的太好听了，他请我去？真的，我骗你干嘛呀？我老丈母娘她亲口说的，必须得请您啊。你别拿我当傻瓜，我跟你说，3天之内那叫请啊，7天那叫预约，现在让我去那叫滴溜。什么叫滴溜？这哪儿的话呀？这是，我跟你说，我丈母娘诚心让你来看大孙子。不去，拜拜。哎呀，你咋把儿子电话给挂了？你真是的。哎，说啥呢？他老丈人生病住院了，孩子门儿开，说让咱俩过去给他看见。我说了不去。你说你咋能不去呢？你真是的，你不是想孙子想疯了吗？哎，
我说你这人当干部是不是当习惯了？是不是？你怎么还做起我的主来了？你不去我去。哎，你这老娘们太有意思了，我发现你。我跟他说我不去，我跟你说我不去了吗？那你啥意思啊？啥意思？他拿我也太不当个事儿了。他让我去我就去，我那么求他回来都不回来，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啊。我好来不尽，我也是干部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还什么干部啊！真是的，王小才，你别忘了，你那村长已经退休了啊。退休了，我也是顾问。那你说，现在村里的大事小情，哪个事儿不来找我商量来？我懂，他离不开我。行了行了，你这事都说了800遍了。我告诉你啊，王小才，你不去上海行，那我自己去，我要看大孙子。你自己去吧。哇，这么多东西啊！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搬家呢，打扰了啊，慢点慢点。刚搬过来的。啊，对。啊，那个我703的。哦，邻居啊。邻居啊。我住这儿，我叫顾青。王东。啊，你好。啊，这是我儿子默默，叫叔叔好。叔叔好。哎，你好你好你好，那我儿子比他大点儿。是吗？太好了。用我帮忙吗？哦，不用了，快了，就这些东西搬完就没有了。是吧？嗯，那行好。啊，这么着啊，谢谢，拜拜，叔叔再见，拜拜拜拜，好，好嘞，好，嗯，好，坐这儿啊，哎，哎，爸，东子，我是妈。我跟你爸商量好了啊，我们要去上海。啊，真的呀？什么时候到啊？自费旅游啊，跟你丈母娘请不请没有任何关系。干嘛呢你？那个啥，那个你老丈人的病重不重啊？我老丈人啊，我老丈人就是心律失常，休养2天就好了。哦，那没事就好。那个我跟你爸一会儿就去买火车票，晚上就走。买好票了，我们给你打电话，好不好？好好，那我明天我去接你们吧。哎哎，好，再见啊。好嘞，明天见啊。哎呀，妥了。老头子，咱可说好了啊。那个，你看平常吧，我都听你的，这次你一定要听我的，行不行？你看咱们去上海吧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把你们的脾气收一收。好吗？那个别像那个6年前，你看你一发脾气拍屁股就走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多快呀，过6年啊都没见我大孙子了。哎，说这人有多少个6年，咱们能守在孩子身边，能多看看大孙子，咱不管受多大的委屈也值啊，你说是不是老头子？行了，得不得不得不得。那你同意了啊，不能发脾气，听见了没有？那啥，那你就找车去买票，我在家收拾东西。哎，别忘了买点那个山货啊，给亲家带去，好吧？哎呦，行了，干嘛你嘚瑟？不许
抢啊！你自己已经有爷爷了，不抢不抢。那个嘉乐，你爷爷来了，我能跟他合张影吗？对了，他帅吗？他长什么样啊？高高的个子，大大的眼，像个王牌特工，超帅，比你爷帅多了。你爷长得像大胡子，你爷爷也大胡子呢。这个嘉乐可不得了啊！你看，不管穿什么衣服，像你外婆一样，简直就是大明星哎！哎，我们瑶瑶也像个明星嘛啊！像像多好看！嘉乐，嗯，一会儿你见到爷爷奶奶的时候要主动打招呼啊，要懂礼貌，知道吧？知道，外婆。嗯，我怎么有那么多爷爷奶奶？小区里有。赵爷爷、赵奶奶、李爷爷、李奶奶，还有什么徐爷爷、徐奶奶，那他多的都数不过来了都。哦，那怎么了？外婆，为什么我的外公外婆只有一个？因为世上只有外公外婆对你最好，最好的那只能就一个呀，对不对？哦，哎呦，外婆最好。那你给我100块钱，我买小汽车。嗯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嘉乐，别得寸进尺啊，玩具够多了。呀，干嘛呀？妈，嗯，谢谢你啊，谢我干嘛了？哎，你看你工作这么忙，还要请假陪我去接我公公婆婆，那我也是给王东面子嘛，对吧？再说我也得给亲家看看，我们大城市的人啊，没有那么小肚鸡肠。我薇薇，你说妈那个，这6年我是不是进步特别大？你说有没有？有没有变化？我进步了不少，进步了不少吧？谢谢妈妈。哎呦呦呦！哎，自己儿子狠的这狠话。乐乐，薇薇不带了，不带了，太重了啊，不带。嗯，我要像爸爸一样，长大做一个大导演，走到哪都带着。哦哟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好好好好好。天德，一会儿你照顾一下老陈啊，我们要去接人。没问题啊。啊？不要，我不要去医院，我要跟嘉乐一块去接男神爷爷。那是什么男神啊？好，带着念瑶一块去啊，咱们一起去。好好好好。现在。我要去接我的大村长爷爷，还有我做饭巨好吃的奶奶。走喽！车好多，安静一点啊！真无聊啊！都你那个，爸是吧？嗯，给爷爷打电话。哎，爸，那个我们路上有点堵啊，这堵车嘛，那上海堵车很正常。哎呀，真是！我要跟爷爷说。哎呀，你我要跟爷爷。当心爸爸在开车呢。你这样，你当我要爷爷。前面看到前面，嗯。爸爸，不响啊。抢坏了，拿来。没坏。爸爸在开车呢，要安全行驶。喂，啊。喂。喂。喂。怎么了？没电了。你看急人不急人？你说你这破手机，不让你买吴老二的手机，你偏买。新的好几千呢，吴老二这个才用了没几天，500块钱卖给我了，我这不便宜吗？再者说了，这不是你表弟吗？又不是你表弟的话，我也不会买吗？你再打打，你再打打。打不开了。那这怎么办呢？你说这。等吧。怎么回事？这么堵！儿子怎么就前面半天不动会儿？怎么回事？就是这样吗？大城市啊！我就说要提前走一点吧。哎呀，咱要提前出发了就不会了。来得及，来得及，来得及。小伙子，几点了？8:18。好好，谢谢。走吧走吧，不等了。不等了。不等了，走。我估计啊，根据我的印象，
我知道，我能找着，你就跟我走吧。哎哎，你真能找着啊你！咱再等一会儿多好呢，还怕一会儿再来了怎么办呀？哎哎哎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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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先走，你先走。关着机呢，他的。哎呀，说你爸爸妈妈真是耽误事情。你这样这样，那个我到那个进站口那块去看吧。一会儿我们救援队带着啊，你别找不到我们。不是不可能啊，你出站，你肯定在出站口，你怎么可能在进站口呢？知道在哪儿吗？他又没要关手机。哎呀，知道了，别。是对不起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要往哪边走？你给你道歉了吗？啊，对不起，就完了，对不起。妈妈，他往这边撞了，然后他，你是非常对不起，总行了吧？那你干嘛往这边撞？你是故意撞我？不是，你这样子，各位观众，各位听众，现在是现场直播，我在火车站发现小偷了，出发。赶紧走，没有没有，没事没事啊。嘉乐呢？哎，嘉乐刚才还在这块啊。你不是一直拉着嘉乐吗？你说我就松手了，完了完了完了，你看呀，嘉乐，嘉乐。走丢了。你在眼睛里种了一棵树，我在你的怀抱里找幸福。每天的阳光，天天的温度，你总有我要不完的礼物。我在你的心里自由的跳舞，你送给我一张快乐地图。天空的白云在前面带路，我和你唱着歌儿数着脚步。乖乖小乖乖，淘气小乖乖，乖不乖？我乖你乖。那么可爱，我和你永远分不开。乖乖小乖乖，淘气小乖乖，乖不乖？我乖你乖。眨一眨眼睛，喜欢发呆，我和你永远那么帅。Thank you.
找幸福。每天的阳光，天天的温度，你总有我要不完的礼物。我在你的心里自由的跳舞，你送给我一张快乐地图。天空的白云在前面带路，我和你唱着歌而数着脚步。乖乖小乖乖，淘气小乖乖，乖不乖我乖你乖。萌萌的表情那么可爱，我和你永远分不开。乖乖小乖乖，淘气小乖乖，乖不乖我乖你乖。眨一眨眼睛喜欢发呆，我和你永远那么帅。